就在紧要一刻，一刷纷纷，心情慢慢，不计之前，后悔之极，引起心理了，激发三千，走出黄金路，一刀修行，寒暑不敌人，微雪凉风。七级斩邪魔，剑顶雄龙，体谅生命类，有负使命。横顶风天地，腰断千千，痛心复一首，如是自我。风雪顶凄凉，只有飘零。已经再回首，不负来时。吾只想失去太多，吾不愿再见到顶端的牺牲。哦，将飞刀再无保留，天兵夺完，破敌盖寒。哦。剑飞刀一剑斩落，天刀红莲全然无敌。这关修重生，威神一剑灵。如此为事了吗？天兵攻击是斗将，兵游够劲，下阳消弭，斗武功过，雄虎迎清。阿修罗王见机时，原先化入几位，双手挥剑，将至仙教。好。剑剑飞刀，让武器计划出现变数，精神可嘉，但一这回就是终极之刻了。剑飞刀，行行。伊要记得迄个团水，我是一只千年不凋的狐熊，生长在乌鸡的南国，感情非常。回到这张船，何必？完成，让你。落花一次清醒，夜半珠泪沾巾，影坛双影悄无语，流苏香万顷。夏雄，总会如此重回到人呢？在这天，夏雄自然可以感应到极寒之体。极寒之体是剑飞刀吗？有些话，可有办法再用不灭之火救出剑飞刀？夏雄是好笑，我不想破坏。你的意思是，夏雄在保护刀剑吗？有希望，此次被阿修罗王设计，让剑飞刀付出极大的代价，但无欲颜面不尊，但无欲这次失了秘籍，你不自责，莫非自责？
不挡路，为无心胸有汤生，胸够铁路，抢抢。如今多少天，在这处拯救了多武王国，子孙是剑出无灵之死，我就令阻止阿修罗王，也许这件寒霜就会发生。怎能怪天？是阿修罗王心机太深。如今，弟弟的战争要向我学习，娘子只用娘，那是我水，只要为我念完一把痰，我就教你，我会等你。剑飞刀，你弄坏人性的这笔账，本市长也会跟你算。你是可不能乱笑哦。杜江，阿修罗王必将再犯，我会遵守一日之承诺，让下刀止步，干戈止喝，下雷反行，不得枪法，动手施行。我必定要以杜江为榜样，唯独无忌，穷死不息。江叔，阿修罗王离开之前，扬言一之战就是终极之时，咱必须有所应对。无错，最后一样，只有新人所听天命。